王要换人做了，三西通路王的龙头过去直都是灿坤，据说今年龙头换人做了。对，因为大家不能都在网络上看，还是要到实体店面体验一下。好，我们来看啊，商业周刊这一次特别做了一个专题，叫做“灿坤是跑最快的转型输家”。不是赢家，跑最快的转型输家。这个跟刚才宪哥讲的有一点关联，就是因为实体的店面现在大家都用网络了，可是在通路上面大家还是需要去实体的体验，就变得很重要。不知道，否则的话你买三 C 的产品你还可能会搞没有不知道真实的性。那灿坤是做实体通路的三 C 通路王。对，十年前他就是通路的王，他那时候非常大。我们就拿全国电子跟灿坤来做一个比较，他现在是被全国电子打败了吗？营收已经全国的营收已经连续四个月超过灿坤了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哈，在左边的这个图我们给大家整理了一下，灿坤的净利哈，大概这十年来这个全国的净利大概维持都在四亿左右，可是你看到灿坤只剩下四分之一，只剩下十年前的四分之一。然后你看到的是我们这个我们没有整理出来。所以红色，对不起，我打个岔，红色的线是全国。对。黑色的线是灿坤是吗？对，好，好，所以隔壁的图也是嘛，对不对？右边的图也是。左边一个是讲净利，一个是讲股价。股价，好，股价。那你左边右边的图，你看到整个全国的股价十年来它已经涨了80%，但是灿坤是一路往下走，好，就往下，它现在几乎它的这个股价又创了一个低档。好，那这里面应该是讲说，我们从十年前来看哈，灿坤哈就是全国大概只有灿坤的大概三分之一。可是到现在为止，连续四个月全国的这个营收是超越灿坤的。你是说，对不起，你说的是从营收的角度来看，在十年前，全国电子只做灿坤三分之一的生意。对。现在呢，它已经超越灿坤了。对，它已经连续四个月营收都超过灿坤了。哦。好，那营收这个全国也赢，净利它也赢，然后股价也赢，那你就看得出来说，哎，这个通路上面。整个三 C 的这个通路，好像在台湾的市场做了一个很大的洗牌。好，那问题来了，到底全国电子做了什么，而灿坤又做错了什么？好，那我们讲说灿坤哈，很早他就开始做了这个所谓的异业的结盟，所以他去开旅行社，他去弄咖啡店，所以他感觉好像要把不同的这个通路商的人流，比如说喝咖啡的人也带来这个。买三 C 的产品，然后这个买三 C 的时候，同时也可能去做这个旅行社的这些交易。可是这件事情到最近，你看到金矿咖啡收了，就是这个裁员，然后这个灿星网的旅行社也做了一个裁员的动作，本来也说好像听说他们也打算要收掉了，所以你看到的是，哎，他怎么好像这几年来他做的这些异业的整并？好像都没有成功，好，那反而是全国。那你刚才讲说全国到底做了什么事情？哎，全国是什么？我们过去看到全国电子的店面都比较小。全国我们印象最深的东南西就钢芯嘛，就破盘价啊，破盘价就是过年过节，过年过节他都就钢芯了，然后破盘给你看，好，就是那个盘子有没有跌到地上破盘给你看？好，那可是全国电子这时候。他做的这些广告也好，诉求也好，其实跟他的什么店面做的调整有极大的关系。他慢慢开始做大型的店面。好，那过去你看到全国电子的这些小中小型的店面，一个月的营收，好，你看到现在我们给大家看到，哦，这个就是他现在大型店面，大型的店面。因为我怎么印象中哈，我对全国电子店面的印象是在啊，比如说夜市社区或社区，然后还店面就四间矮干呢，然后一大堆的电器在现场，感觉很像过去的水电行2.0版而已。对，可是现在他是做这样的。这样的大型的店面，可是这样的大型店面走卖场路线了吗？对，好，我们要讲说这样的大型店面之前是谁在做？是灿坤在做，是。所以十年前灿坤就做这样的店面，在内湖他做了一个很大的体验店。哎，可是现在反而是全国在做过来的事情是十年前灿坤做的事情。那为什么会这个样子？那其实关键是什么？因为电子商务。
因为现在全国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他做到大型店面，他把小型店面换成大型店面，他是跟他的电子商务完全的结合。他希望所有的年轻人，你们在这个电脑或者在数位上面，你们看到了产品，你们做了个价格的比较以外，但是你对于刚才你们有看到那个广告里面，他特别强调，你玩 game 也好，玩什么用什么三 C 产品也好，这个体验到底是怎么样，这个产品到底好不好？所以你们是来大型的店面体验完了以后，当场在网络下单。哦，好，所以它是这个整实体跟电商综合起来了以后，创造它的营收的成长。这是一个新的零售销售风潮，没错，在国外也开始走这个风潮，没有错。那我们看到美国哈，美国无论是 Costco 也好啊，或者像 Target 也好，或 Best Buy 也好。欸、他们的这个2019年的营收、欸、结果都成长，这几家店也非常非常有趣、哦、Costco 我们已经讲很多，我们就不太讲、哦、我们特别来讲什么 Target 跟 Best Buy。 Best Buy 跟 Target 这两家，你看一下我们在最后面右边的那个数据、哦、就是告诉你它的整个营收的成长的成长幅度、啊、好，这三年的营收的成长状况。 Target 做什么样的客户呢？他做年轻人，他做亲子的体验，所以他让吸引很多年轻人去他的店里面，这个跟全国店非常像，就是虚拟跟实体要做一个结合。但是我觉得 Best Buy 更有趣， Best Buy 专门做什么？做银发族，因为我们现在很多退休的人，股价也表现很好啊。当然，因为营收整个成长嘛，那就看起来说，哎，现在不是大家说什么 Macy 百货倒了吗？不是说这个实体通路都被Amazon 打败了吗？欸、可是这个 Best Buy 跟 Target 居然能够成长。好，这是 Best Buy 的股价是表现比较弱了哈。但是刚刚 Target 我们再来看一次， Target 股价就很漂亮了。对，因为它真的是让年轻人的心，年轻人居然愿意去他的店里买东西，所以你就看到说，关键是什么？你找到对的族群，而且在他身上用了功夫，而且他们愿意到你的实体店面体验。好，刚刚谈到了全国电子和灿坤，我们回来谈 Costco。Costco 最近话题好多啊，除了这个上海引爆大妈抢肉争夺战之外呢，在今天就有研究啊，说来，既然大家这么关心 Costco 呢，上海大妈贡献了好事多，竟然还影响到周边的房价，回到台湾有这样的现象，台湾呢有一些 Costco 周边的房价也因为好事多而涨了。对啊，这个人潮钱潮，所以呢 ，Costco 难道是这个房地产的票房保证吗？我们把它做一个客观的统计啊，在台湾14家的 Costco 啊，我们都把它这个2017年的房价啊，还有从2018年到现在2019年呢、啊，哎呦，我们发现呐、啊，还真的有人涨那么多呢。涨最多的是高雄前镇店啊，哎，涨18.6%。到2017和2018到2019啊来做比较的话，它涨了18.6%。我们再来看台南北区店附近周边的房价涨了14.5%。好，我们看到桃园中立店附近也涨了4.8%，新北中和店附近也涨了2.9%，但也不是没有跌的哦。来，北高雄大顺店房价是跌了3.7%，嘉义店、汐止店、北投店啊，包括新竹店啊，新竹店也是跌的，所以有一些是跌的，有一些是涨的，但涨幅相对如果和跌幅来看，涨幅是大很多。我们要了解哈、，Costco 的话呢，它基本上都是在比较蛋白的区域哦，那个地方要仓储用地了哦，所以基本上哈、当地的这个房价的话呢，就基本上比区域的房价会低一点。因为你旁边就是仓储用地嘛，是，所以呢南北又不同哦。上海现在是刚开第一家啦，但是台湾 Costco 已经开了很多年，那个画面真的好恐怖哦。对，很多年了哦。所以呢北部地区的话基本上房价都比较高，所以你可以发现呢涨幅比较前面的是在前面两个高雄前镇店、高雄跟台南哎，在南部嘛，南部的房价基起比较低，所以 Costco 设在这个地方，然后它又比区域的房价又低一点，它容易上涨，所以啊，呈现了这十四家，大概六家的 Costco 周边的房价是涨的，但是也有八家是跌的，尤其是在北部的地区就容易跌。
但是有人讲说哈，哎呀，你跟着 Costco 啊，其实哦，国外真的跟着麦当劳、跟着星巴克去投资房地产，对，是对的哦。那在台湾我们要改变一下，未来会不会跟着成品，跟着什么呀？这个微秀设在哪个地方，我们就跟啊投资什么样的这个房地产？我想这个方向是对的。好，所以我们就来看到底现在的卖场天王是谁哈？我们回来看新闻。这两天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新闻，是全台卖场霸主是谁呢？观众朋友，你猜到了吗？众人的答案一面倒，我不知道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你的答案是什么，但竟然啊，这个记者去问了很多人，包括问了业界，通通是同一个答案，这一家真的是无人能敌啊，就是全联啊。全联呢？对啊，全联哦，全台湾1000家的这个分店，而且啊，去年的营业额1200亿哦，说明将来要跟着全联买房子哦。哦，那也可以参考，尤其他在社区里面啊，你看啊，你家附近有没有全联的话呢？大概房价呢会稍微高一点，但是呢，它的行销有三大秘诀啊。第一个秘诀，几点？你记得2015年啊，厨具几点？你知道他100万个会员呐、啊，大家为了集那个厨具的话呢，营业额增加多少？30亿到40亿。你看一个点子，再过来你说那个锅子是不是？对啊，哦，那个锅子，厨具啊、哦，甜点啊、哦，什么咖啡啦哈，然后巧克力啦啊、这些的话，光最近一个巧克力的话，创造一个巧克力创造全年的营收20亿。那个庆典更是经典了、啊，你看全联先生，中元节这种东西啊，他每次透过这个广告、啊，就把这个节庆庆典啊的买气呢炒到最高，尤其是那个有鬼的广告，我觉得很有意思啊。对啊，你看，本来是感他那个鬼广告，我每次印象深刻，有点忌讳的东西啊，变成了好像啊不得不去全联啊采购一下来拜一拜祖先，对不对啊？再过来啊，他有一个茶价部队啊，那个林敏雄很厉害哦。茶价部队啊，有一个部队专门，你告到处啊给我查，有没有比我们前年啊还便宜20%的？只要有的话，我们立刻跟进。全台湾最厉害、房租最高价的电王是谁？台北长春的四面佛。只有我跟你那个房租，朱一中，你不要笑，你知道那个才一瓶啦，旁边卖花的那个一瓶而已哦。月租，你知道月租多少钱吗？来，现场猜。十万已经不了不起了，一瓶10万不得了了吧？我觉得应该不止吧。我靠，80万。80万，没错。所以台庙最赚钱嘛，对不对？80万哦，80万。哎、欸，我们缓推一下哈、哦，大概租金占它的营业额要三成嘛，所以等一个月这两这花店是两个花店呐、啊，轮流的哈、哦。他们是有的吧？对对对。一个月要做260万的营业额哦，一年3000万呢。然后大家最有兴趣的哈、哦，这个四面佛的物主是谁？哎，大家都猜不到。处处是像了，对吧？六湖开花，六颗赞。哎，四面佛的屋主是六福客栈哦。那个庄福哈，他1984年把从泰国把他请回来，所以这个四面佛现在在台湾已经是35年的新住民了。